我自己一直都觉得我奶新品的这个眼光真的非常之毒辣。老粉见证啊，从最早的一些真丽丝啊、红芝啊、秀吉啊这种的，到后面的富裕满铺、三色万物，哪个不是从那种籍籍无名的一个小卡拉咪，到现在直接晋升流量飞升啊！我今天再来压一个我观望了非常之久的牌子，嘿，硬又好看又好用，又有好的成分技术和效果。其实他们家的东西是我在去年的时候我自己有买回来去用的，而且他们家真的是我第一个见到的很直接的敢把产品完整的功效报告贴详情页里面的。如果你们想要去体验的话，我觉得大家可以从他们家的这瓶喷雾入手。这瓶喷雾的话是他们家的玉兰色修系列的，这一瓶你拿在手上的质感和它实际的用料和效果，就你完全想象不出来，它其实是一瓶不过百的水油精华喷雾。其实他家的产品做的都是不便宜的，偏高端的那一种。这一瓶做出来就是让大家尝鲜的一个入坑产品。它这个里面的核心原料是望春玉兰，可以提取出来一个给皮肤降噪非常厉害的成分，一边可以安抚我们的皮肤敏感，一边可以去减缓自由基的产生。自由基是啥？它就是让我们脸变老的一个东西嘛。它是水油分离的，里面是加了20%的一个5重精粹油，其实就是把我们常见的那一种卖的很贵的水感油一样的配比，只是做成了喷雾的一个配置，让大家可以从肤感上面去更好的接受。你可以拿它来当一个普通的精华水来打底，你可以拿它来当做一个舒缓的喷雾，可以拿它来做油敷，可以拿它来做防晒伴侣，还可以拿它来做妆前。现在大多数的水油精华30ml动辄就是要几百块钱，它这个我这是50ml的，但它实际上那个不过百的是100ml的。摇匀了以后，你去喷它，它出来的就是非常细密的这种喷雾，吸收以后就是那种软软的、润润的，很舒服、很舒服的一个轻油感。包括我们在皮肤小打小闹啊、干燥爆皮的时候，你还可以拿它来做一个3明治的油敷，几块钱的面膜直接升级成一个几十块钱的油敷膜。接面膜的那一刻，你整个脸非常之焕亮和细腻，你自己看到都会觉得好惊喜，因为里面加了望春玉兰，所以说它还会让你的防晒效果变得更好。还有秋冬化妆爱起皮的，你还可以拿它来当那个妆前喷雾啊。你后续的话不容易卡粉了，不容易起皮了，底妆更服帖了，暗沉的速度也没有那么快。然后就是我个人比较适合我这个年纪的吧，他们家的我很喜欢的天山雪莲的系列，一个是他家的之前就给你们推荐过的他们家的这个面膜，还有就是他们家的这个面霜。这两个的话呢是主打抗老的，他们家其实研发真的很舍得下本，因为这个是高端线嘛，所以说我记得他们在超 A 雪莲这个成分里面的研发费用投了4个亿，也不是欢乐豆啥的，我怀疑他们品牌到现在都甚至没有卖回来4个亿。这个系列的核心成分，他们取的是新疆天山海拔3000米以上的天山雪莲，8年才开一次花，非常非常的珍贵。当然不是整朵摘哈，这个是得进去的。他们是用了一种他们自己的技术，把抗衰活性非常强的雪莲细胞给提取出来。这瓶面霜确实是我最近用下来，我觉得非常适合我的一个熟龄肌面霜哈。我手机电脑不离手，我每天3、4点钟我才睡，但是我第二天起来以后，我不会感觉我面中的这一块特别的往下垮，脸整体的状态还是感觉是往上扬的，不会说是一脸疲态，而且我不会因为熬夜蜡黄，我脸看起来特别的白净，肤色非常之均匀。它的话把肤感平衡的很好，大多数的油皮其实都是可以接受它的肤感的，吸收之后不会觉得你的脸上有很明显的浮油感。我一般的话用这个面霜的时候，我就会直接搭前面的这个喷雾来用，皮肤状态就可以维持的特别好，那整个脸就感觉是那种软软的，非常非常之好摸。这就是他们家的这个拉面膜，也是超 A 雪莲系列的，这个已经给你们分享过一次我对它的一个喜爱了，对不对？因为我一开始用的时候，其实我只是把它当做一个消肿的面膜来用，但其实它是一个消肿加紧致加抗老3合1的一个面膜。因为你长期去坚持用它的话，你会发现你的口周、法令纹还有下颌线的这种模糊的一些边缘啊，都可以被改善的很好。而且现在能够去帮我既是消肿的面膜还蛮多的，也给你们推荐过一些，但是能够把时间维持的这么长的，目前应该就是它。包括这个面膜也是它的数据也做得非常的详细，用了几次，分别对应的效果都有非常真实的一个数据展示。我第一次用完的时候，我是真的有被吓到，前面整个人是肿泡到敷囊的，用完以后整张脸紧紧的贴在了我的骨头上面，面中看起来也饱满了，下颌线也出来了，脸整个看着都会觉得要更小一些。它做的是一个分体的膜布，下面这一层是带一个耳挂提拉的，里面的成分会持续的促渗和起效。敷完之后，你再去涂上它的第3步的这个刺泡精华，后面基本上一整天你的整个脸都是很紧很饱满的。